今天带大家来到台中南屯的 The Coffee by 享台中。一走到门口，整片绿意盎然的落羽松，仿佛让人走进森林里的玻璃屋。走进店内，宽敞明亮的空间搭配精致的艺术画作，氛围感直接拉满。翻开菜单，丰富的早午餐和升级套餐，光看照片就让人食指大动。升级套餐里有墨西哥脆饼，配上热腾腾的浓汤，还有这杯放了整朵玫瑰花冰砖的水果茶。主餐点了嫩煎松板猪、松露野菇炖饭，金黄焦脆的松板猪搭配香气浓郁的松露炖饭，简直是绝配。另外这道熏鸡起司薄饼，一撕开直接拉出诱人的长丝，这里非常适合揪朋友一起来聚餐享受哦。